叫讲话啊。杰利再也找不到来访了，无论是下课的教室还是游泳社，又或者是他的家里，怎么敲门都无人应答。几天好不容易在走廊见到了人，结果越走越跑，直到把人堵到教室。这个好了，刚不早说不算一步。韩思，你找我？讲话。杰利看到赖凡脸上的眼泪，似乎瞬间明白了好友的心意，是震惊，是错愕，是愤怒。当看到站在门口的女友，杰利疯了，他必须要赖凡说清楚，否则又得花大把时间去解释这件事。赖凡知道，这就是他爱上直男的结果，他早就应该知道了。理智上告诉自己不能继续爱了，可是梦里他们又纠缠在一起，直到敲门声把他惊醒。杰利也许真的把他当成知己好友，唯一愿意倾诉心事的对象，哪怕知道了对方的心意，又或者是因为酒精的作用，无论对方是谁都不重要了。可对一个暗恋者诉说自己的恋爱，这也许太过残忍。所以我真的不知道自己是谁，方是不是他的感觉，只有问询对方的情绪和感受。心是我还要这种东西，想这样，你是跟他吵架，不知道他怎么说，怎么说错了，我们得道歉吗？很快，第二季到了，这场不可能实现的暗恋已经走到尽头。两个原本就没有任何焦点的人，一时再不会想你。今天还有讲属于他自己，那个人再不会出现在这里，在他的生命里。暗恋的故事即将结束，爱上直男兄弟，不仅仅只是无疾而终，或是见不就是深寒，看不到岸，寻不到光。一个少年在美好的高中时光里，对于另一个人的心动与心痛，从希望到绝望，从脑海热情爆痛彻心扉，最后归于盛开。好了，杰利宝贝还是一样帅气，期待星座，关注妹妹，下个故事见吧。